好，大家好，我是张怀整天的部落格张张。我们今天要讲的 Word 工具教学是如何将多个 Word 档合并在同个档案。好，那有时候你如果要将 Word 档合并成一个，你只能开启全选复制插入，好，开启档案，全选复制贴上插入翻页符号，再重复一样的动作。说因为这很麻烦，所以我就写一个 Word VA 可以将多个档案合在一起，中间会插入分页符号。那我们先下载档案，档案在这里一个插入多个 Word 档，自动插入分页。好，那就下载这个档案。那我们把它用上次我们教的合并列印的范例来做教学我存在这个地方储存。好，你开启档案，然后点选这个档案。好，启用编辑那进来的话，你会看到这画面。那你就去选取你要合并的 Word 档案。那这 Word 档案在这里面，假设我今天选了公孙瓒、史进、石秀，然后我选5个人好了，我选这5个。好，那按确定，那它就会把这个档案全部合在一起，然后插入多个档案，按下去。好，它就帮你做完了。好，在每一个页面都帮你做插入分页符号。好，那这个做完这个东西有个好处是，假设你今天列印的时候，好，列印的总共它是有6页，对，你可以指定说它是第1页到第3页就好了。那我试印给大家看那列印，那我把它印到这个，然后列印，然后存成 W1 好了，这是第一个，所以你会发觉它印出来的页次会刚好是3页。好，文件。所以我点开这个 W1， 你会发觉它只有印3页。可是如果是我们之前用的这个 Word 合并档案，合并列印方，你这有没有这个合并后吗？合并后是100，这边还是108条好汉，所以它会档案你在列印的时候108，你看，如果你先按列印，一样列印你跟他讲你要页次是1到5页好了，1至5一样，跟刚才一样的动作，然后一样列印。好，我说写 W2 好，第2个档案储存。好，那你再去开启这个文件的时候，你会发觉它列印的话，它只能全部108个页，因为最主要是因为它是分节，每一个都是1页，所以已经没办法指定页数。那有方法就是你把分节取代成换页就可以了。那我们今天讲的是把档案进来，说我为什么要插入换页符号，就可以做这件事情。然后，好，那做完的时候它就会是这样。那如果我这个做完后，我是会开新档案。那如果你有什么格式，你再去做设定，设完就好了。那这样就可以了。那如果你今天要再做，你就可以按清除来源，它就会清掉，重新再做。好，那它这个选取档案，你也可以先选一个，按确定，然后再来选不同的资料节 ，OK， 它就可以这样选。它就自己会往下加。所以有没有同一个目录是没关系。那备注是可能让你加说明，那实际上没有用，没有差。好，那我们今天就解说到这边，谢谢各位。